快看啊，这是谁家的浴室这么可爱？先来安排一个可以舒服泡澡的浴缸，泡泡浴配上可爱丫丫，再来一瓶小熊沐浴，有了小熊耳朵，怎么样都可爱。摆上郁金香，点个香薰，看本书。再来一个洗手池，摆上水池和水龙头，轻松搞定。还得有一个必不可少的马桶啊。浴室里也想种棵盆栽。最后是墙上小搁板，这里还有一筐没洗的小衣服、小裤裤，贴身穿又不能放家里洗衣机里混洗。正好最近种草的这个松下壁挂宠机洗衣机，专门针对贴身衣物安排。圆圆的造型，有点子可爱，一次可以洗3000克，烘1点5000克，营业能力满分。作为家里的第2台洗衣机，不仅仅是洗干净衣服，而是从根源呵护大家的贴身肌肤，什么贴肤衣物、贴肤用品都统统交给他。准备的差不多啦，来一起搭浴室，把它们通通摆进去。装上我的壁挂洗衣机，在任何时候都要从内到外的好好爱自己，那就一起欣赏一下吧。